郭怡宗，中央美术学院教授、博士生导师，中国画学会创会会长，中国美协中国画艺委会名誉主任，中央文史馆馆员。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中国花鸟画创作研究系列讲座。书画频道制作中国花鸟画创作研究系列讲座历时3年，聘请的老师是大家非常熟悉的著名花鸟画画家、美术教育家、中央美术学院教授、博士生导师郭怡宗先生。可以说，在历时3年的制作过程当中啊，书画频道和郭怡宗老师从演播厅一直到了海南的热带雨林，从花鸟画创作的理论，一直到技法和创作实践，都进行了精心的剖析和解读。那么今天呢，我们这期节目就和著名的花鸟画画家郭怡宗老师来总结一下系列教学节目。郭老师你好。你好，欢迎做客节目。好，这次的教学节目呀，我们在后期制作的过程当中仔细的关注了一下，和以往呢，有一定的区别。您是怎样考量的？哎呀，对这次这个录制这个教学节目，刚才您说了，我们用了将近3年的时间，我也是反反复复的思考，敢不敢接这个节目，难度很大。但是后来我还是下了决心，我说我是这个新中国培养的第一代花鸟画的专业人才。从我父辈开始，中央美术学院从事花鸟画的教学，我接触了那么多的老师，我又工作了这么多年，我说我应该利用现代的这样一个电视的传播的东西，把我学习的这样一个过程，我对前辈老师的，我们这些师长的先辈的他们的教学的思想，通过我的体会，通过我的了解，我这下决心，我还是要讲出来，尽管难度可能很大，但是我不讲是我的遗憾，我一定要把它讲出来，因为我是这个真真正正的从他们那些老一辈的这些教授们、老师们真正培养出来的。我经历了那样一个时代，从我开始学画的时候，包括我开始上大学，这个到了北京艺术学院，然后后来我工作以后，文革以后我又到了中央美术学院，经历了这么多人不断的培养，我才有今天。你讲了，就是作为传道和这个授业啊，师生之间可能相互深刻的了解十分的重要，所以你讲了很多自己的家学、自己的传承，现在要为别人传道授业啊，尤其现在用这种电视手段啊，来为大家进行讲座。在这种情况下，您怎么来看创作与这个实践，然后在这个提高与普及这个方面，您是怎么考量的？因为我是感觉在排这个节目以前呢，我是考虑呢，我要介绍一下我自己。为什么在这样一个节目里边，一共才30多集，我拿出来差不多2集的时间，我来介绍我自己，我就感觉呢，在学习的过程中，老师和同学的关系，那不是一般的关系。老师必须了解学生。因为艺术是个个体的劳动，它不是一个机械可以培养的，我慢慢讲大课就行了。但是学生必须要了解他的老师，在这点上我感觉非常的重要。如果你不对自己的老师有一个比较深刻的了解，从他的心里边，从他的甚至于包括他的血液里边，他的整个的思想，你去考虑他对人生、他对艺术、他对自然、对社会这样一种感觉的话，你可能学不好，你只能学他的法儿，你只能学他的技法，就成为一个技法手，你学不到他的思想。所以我在我的这样一个学习的过程中，我是通过对我的老师的观察、分析、了解以后，我才理解他的思想和他的画的。
所以在这一点上呢，我感觉我大胆的把我自己抛出来，把我自己做一个解剖，然后让同学们了解我是怎么想的，我是怎么看待我的家庭，看待我父亲，看待这个整个的这个社会、教育、自然，看我们将来的未来。如果师生之间有这样一个互相的了解，老师对学生也要有很深入的了解，他为什么这么画。有的学生我就很坚决的说你回炉，那我让人家回炉，那人家很多前多少年的劳动就毁了。他能接受吗？是啊，那我就必须对他了解，为什么哪些地方你要回炉，你真走错了，你真起步你走错了。为什么哪些学生我要推他一把？我就是顺水推舟。老师的责任我只有顺水推舟，因为他前面的路走的基本是对的。授课的学生啊，来参加的人很多，而且他们的水平不可能一样。您作为老师这么多年，50多年啊，个性和普遍您是怎么看的？就针对这些学生。平常我上课不难，上本科生的课也上过几十年，上研究生的课，上博士生的课，上这个高研班的课，包括访问学者的课，它都是一个具体的对象，它都有一个一定的水平。但是我选择这个班的时候，包括高研班的时候，我选择班的时候，我选择不同的类型的学生，我建立一个集体，建立一个互相能够学习的这样一个集体组成的2个高研班。这2个高研班都比较成功，就是因为学生的水平不一样，有的人理论上比较高，有的人造型上比较强，有的人色彩上比较强，有的人思维比较敏捷，有的人特别用功，特别实干。这样的人组成在一块儿，才能形成一个非常互相能够互补的这样一个集体。老师的责任是让学生互相能够学习，在这一点上呢，我是很重视的。但是现在这样一个大课，对学生来说，除了当时听课的人我能够了解，但是绝大部分人我不了解，我心里没底儿，我应该怎么讲？到底应该怎么讲这个课？但是我后来反复的考虑，我要从理论上讲，从生活上讲，从实践上讲，我要讲得很宏观，我要有讲得很具体，是比较难的。还有一个就是基础与提高，因为每个人刚才你讲了，每个人的这个特点可能不一样，每个人的在某一个领域里的水平高低可能也不一样，这可能也是每一位老师面对电视观众所要面临的一个问题。对，如果是一个实体的班，那就是我每一个同学，因为艺术的学习它是个体性很强的，每一个人都不太一样。但是现在对这样一个电视的这样一个大的课堂，我希望同学们观众们在听的时候，你要理解我这是我的基本上一个构思，我想让大家了解中国画。什么是中国画？中国画跟西画有什么不一样？哪些是我们的民族传统？哪些是我们民族传统的这个精华？哪些是我们理论上最重要的一些东西？我特别讲了齐白石讲的四欲不四，四欲不四呢，几乎就成了什么呢？成了中国画外国人理解中国画的代名词，是中国画的造型观，又是中国画的形神观，又是中国画的最基础的一种理论。所以，如果大家从这些里边体会到我能体会到的这样一些东西，甚至于再去进一步的从古代传统里边，从生活里边再去验证，再去研究，这就达到我的这样一个目的了。另外呢，我也尽量的想把课呢讲的细一点，甚至于我讲的怎么来研颜色，怎么拿手指头来研颜色，跟拿乳钵研颜色不一样，讲到这么细里边的心灵深处的那么一点微妙的东西，我也希望呢，就是能够观众看了以后呢，会从这里边悟到一些什么，就是一个艺术家，就像我们老先生
这个柯冉先生，我记不太清楚怎么说的，要艺术家的、哲学家的头脑，科学家的这个思维方法，要杂技演员的技巧，要做到这样。从这里边呢，我是尽量的把老先生们对我这一辈子我记到脑子里边的一些东西，我尽量能够传达给大家，告诉大家，而且通过老一辈这些人的具体的体会，通过我的实践，我确实认识到这些东西太可贵了。所以这是我的一个初衷。有的时候我们在看您讲课当中呢，可能很细节的这种传达，也许是你年少的时候，可能那些老先生对你的一种传授，这个印象很深，这个很难得。而且您在这个讲课的过程当中，也有自己的一套方法和理论，理论生活技巧啊，这个临摹写生创作啊，都有一套理论体系。建立这样一个讲课的方法，您自己是怎么考量的？因为我对老一辈的这个印象太深刻了，他有这样一个情节。在我这个时代，当时我上学的时候，在这以前，中国画是不受重视，几乎被西画所代替了。我们那时候开始分科，分了人物、山水、花鸟，中国画分了人物、花鸟以后，哎呀，你就不知道那些老师们是多么激动，中国画有救了，真是那样。那老师们是日以继夜的，就是想把心里的东西来传给我们。我经过了艺术学院的这样一个时代，当时艺术学院是中国最早的综合性的艺术大学，这一波老师是不得了的，在我印象里边简直都是跟神一样的。然后我又经过了美术学院的这样，叶浅予先生带着我们，然后进行教改、进行教学改革，这样一个非常非常的这样一个时期。这个尤其是文革以后，怎么来把中国画系建立的更加科学？然后我又经过了文化部中国画创作组，我接受了上百位老先生，全国南北各地到北京来，当时抢救中国画。我那时候以最年轻的一个成员，接触了这么多的老先生，我对他们的艺术，对他们的这个思想，对他们的品格，这种感受，我想是应该传达给学生的。所以我在讲课里边，我介绍了不少我的尊敬的这些老师们，我从这里边去体会到对教学、对事业，而且我能继续从事这样一个事业，我能继续来当一个教师，来把花鸟画的教学把它继续下去，这点我感动很深。特别是这个吴安仁前几年去世了，他一辈子就从事中国画的基础教学研究，对我来说，心里边极感激这样一种事情。我能够今天把它讲出来，实际上都是这些老先生们不断的教的，我不断的去体会的，不断的去学习的，特别是我的学生在这里面对我的这种鼓励跟我的配合，我是当什么带呢？这两个高研班我是当队儿带的，当打比赛的队带的，我要带出成绩来。您刚才讲了，自己还是非常的想讲的细致一些，对。但是，我们了解这个情况，好像您似乎有感觉，这么短的课程也只能讲一个大纲，对，这是怎么来理解呢？你不管怎么着，只有30多节课啊，30多节课就是这么点时间，要把中国传统的花鸟画的这样一个优秀的艺术全讲完，就会讲透。一个是我没这本事，第二是时间也太少，不可能把它讲得非常的具体。但是我分了几个段，第一个段就是开宗明义我的艺术观，我自己对艺术的感想，这是我多少年来最深刻的一种理解。我已经把它变成一种观念了，变成我自己的指导的方向了，对不对？我请大家批判，不一定对，但是每一个画家必须有自己的观念，没有自己的观念去啃别人的馍，去做古人的墨奴，这是不行的。所以必须要有自己的观念，哪怕观念有偏颇，哪怕观念有点什么，
在这一点上，不管是我看我的老师、我的同事，我的学生，我都会鼓励他一种非常创新的这样一种观念，要把自己最想说的东西说给大家，可能会引起大家的共鸣。第二呢，就是我想把中国最普遍的这样一些道理，中国画，我对中国画怎么认识，我对西画怎么认识，我必须要有一个参照系，我必须来进行比较。这样中西比较，中西绘画的成因我要讲出来。这样的话呢，你就会很自然的理解这个什么是中国画，什么是西画。在这方面呢，我讲课比较多。有时候我给外交的同志、文化的同志啊，包括外宾呢，包括在国外讲学呀，我讲这个呢，他们还是蛮理解的，蛮能够理解东西绘画的两个极不同的这样一个区别。第三个方面呢，我必须把花鸟画来讲清楚，把花鸟画的这个工笔花鸟画、写意花鸟画，这次我讲的很透，就是我把自己的几十个特点对写意花鸟画的理解把它讲出来。然后下边呢，我就分了线条、这个构图、色彩、笔墨等等这些呢来进行分析。您讲到这个自己的创作观，而且后面还接着讲了自己的这个写意观、写意法，而且20多年有自己的亲身体会。这是一个很好的引导。我们觉得这个，尤其是名师啊，他都喜欢在这个人的创造力方面有所发掘。这个写意观，您是怎么看的？对写意这个问题，大家是很重视的。作为一个中国画家来说，实际上写意是中国画的艺术观，就跟写实形成了完全不同的西方的写实，这个和抽象就形成了完全不同的这样一个概念，跟意象外国人说的也是一个很不同的概念。实际上写意是什么呢？写意是指一个人对社会、对自然、对社会的一切总和的认识以后而形成的一种意识，借助于笔墨立意为象表现出来的东西，这是真正的写意。我记得这个当时在美术学院，有的同学问叶先生，让叶先生讲讲写意到底该怎么画。叶先生说了一句我印象很深刻，说你的意是你的意，我的是意，我的意是我的意。那还能理解吗，江湖？但是这个话说的也很到位，就是说每个人必须有自己的独立思考，必须尊重自个儿的心里边的意，而形成的一个综合的感受。这种综合的感受，我想不是一时的感受，不是一时一地一物那么具体真实。一个自然光线底下4点钟的光跟6点钟光又不一样，一个具体的那么具体的东西，它是一个综合的感受。这种综合的感受就给艺术带来了特别大的自由，这就是中国画最重要的一个特点。如果没有这种中国的写意的艺术，可能画会很拘谨，会很写实，会很不敢画，就是离不开自然。如果没有写意的这样一种思想，绘画就不会那么自由。如果你比写意走得更远了，变成一种抽象了、意象了，那可能就像齐白石说的，会欺世了，那就是大家都不懂了，反正莫名其妙了。所以中国绘画的写意观是保证了中国画既写实又写意，既具象又抽象，这么一种综合体。这种综合体每个人拿捏不一样，所以每个人的作品也不可能一样。特别是一个花鸟画家，自然观就特别重要。画的画是一种呼喊，画的画是一种呐喊，画的画是一种精神。所以在这一点上呢，我想一个画家，特别是花鸟画家，不要局限于一画一叶，这个花前月下描写一个美丽的景物，美丽是要表现的。有些人呢，就是完全把它放成一种漂亮，
一种美丽，一种欣赏，这就失去了我想讲的一种中国人对花鸟画、对大花鸟的一种精神的体现。欣赏是很重要的，有些画是很辛辣的，这很震撼人心的，可能比欣赏更能够震人心魄，是这样的。但是你欣赏，但是欣赏什么也很重要，是要欣赏。你欣赏它的生命，欣赏它的生机，还是欣赏它的就是那么漂漂亮亮，这又不一样。所以我们希望呢，欣赏是绘画的一个很重要的作用，但是欣赏你的精神，比欣赏你的外表可能更深刻。对一个人也是这样，外表这个人可能很漂亮，啊，但是这人心灵不一定就是很漂亮，但是这个人心灵很漂亮的人受到整个社会的尊敬。一张绘画的气质也在那儿，绘画它要有力度，它要有精神，它要有感召力，它要有感染力，它要真让人能够静下来的那种艺术魅力，也有人能够张扬出去，然后激动人心的那种东西。艺术是需要多样的。当前这样浮躁的社会，我们也需要很安静、很漂亮、很沉静，能够安慰人心的那么一种东西。刚才讲了这个启发人的这个创作的想法，是。在这个技法理论方面，你也很强调什么线条啊、用墨、用色、构图啊，这方面的强调，对于具体的作画人来讲，你想传达一个什么样的思想？我想，画画还是靠，不是说出来的，还要呈现，不是说出来的，不是想出来的。当时练到什么时候？练到于志珍先生教我们那个赵子固先生的那个89颗那个水仙，练那个长线，因为画工笔嘛就要练线，从这头一直勾到那头，然后带着劲儿再勾回来，有起有收的这个笔还不能停不能滞，还要非常的柔韧，还非常的有力，带着练的这个胳膊这个肌肉全是酸的啊，酸的。我们班2个同学去打饭的时候，练完了以后打饭的时候碗端不住，啪掉了，哦哟，掉在食堂了。就是这个手腕子已经练成这样了，这个你说苦不苦啊？真苦，但是真来劲儿，回来还接着练，就那条线我把它勾下来，这一气把它画成。开始的时候不会练，盯着那个笔尖在练，盯着笔尖在走。那老师就说了，你这是砸缝纫机呢，砸缝纫机你盯着针头，那个线是歪的，你必须从这边盯，你的心在那儿，这条线走起来才匀，不下苦功夫绝对不行。您在这个讲课的过程当中，也是希望传达这样一种精神呢，还是传达你技法上的某种技巧？技法上的某种技巧是我个人，我现在最担心的就是把我这个当成对的，我这个只是提供了一个方法，只是我个人的一个方法，因为艺术上没有说哪个人就是绝对对的，你就必须得学哪个人，那就坏了。一个老师要只是让学生就学他自个儿那样，那这个老师眼光不开啊。你教出来的学生都不一样，每个人根据自己的能力、自己的思维能力，他自己的条件，来画出不同的他自己的审美的东西，那才是对的。但是作为我来说，我最怕上这个课，就是让学生感觉这画就这么画，我们跟老师学校这么画就对了，这可不行了。要都像我这样，就那艺术就或者都像老先生，你就是齐白石那么大的名儿，你全都像齐白石也不行，也不可能这样。齐白石他怎么来的？是不是？他基础练习是基础练习，最后到创作形成自己风格了。我已经有我自己的风格了，甚至于我家里边挂着4张我20岁的时候临的任伯年的画，到现在我看，哎呦，我现在还临不出来呢。就是那时候我的基本功还是挺强的，但是现在呢，我的基本功可能变成我自个儿的个性语言了。个性语言不是要求学生你去使劲去追求的。不大容易追求，说实在的。甚至于像玉南田，
清代的时候那么大的画家，影响了全国，都学运。云南田最后自己检查，他自己感觉已经成了流风了。我的影响，就有些人没经过我那个路，也没有去写生。云南田是写生来的，他是对生活深入的观察以后，后来都画他那个就没有写生的感觉了，就变成一种样子了，那就不行。所以对我来说，我不希望同学，我只提供一个我的创作方法，我的思维方法，我的从生活到艺术，我是怎么想的，我是怎么去表现的这样一种方法。所以同学们，我就千万希望大家关注这个在看我的画的时候，不要认为我这个画师就是这么画，我可以这么画，我这么画对不对？有的人欣赏，可能有的人也不是很欣赏，这都没关系。我是尽量给大家提供了一种我的这样一种，给大家提供一种更开阔的一种思路。我想，这里边具体讲到，就是您对线很重视啊。对，对这个线，刚才你还讲了自己以前年轻的时候练线练得很辛苦。对于这个线条，你也借鉴了很多元素。您觉得在以后的这个创作当中，在今后的这个中国画这个发展当中，线还能发挥它更重要的作用吗？我讲线呢，宗白华先生说的，用的宗白华先生，线是中国画的利器，这是很重要的一个东西。世界上的线很多，这个机械的线、素描的线、装饰的线、外国人画的这个素描的线，和中国的这个白描的线。写意的用笔墨的这种线条，我想中国这个线是非常独特的。中国的这个线是有精神性的，是有人在里边的。这个东西是中国画的最主要的一种表现手段。借助了毛笔，不同的毛笔，外国人就是一个扁头的油画笔，是一个刷子型的油画笔，相对来说它比较简单。中国画的各种长锋、短锋，各种不同的毛，不同的用法，笔根、笔肚、笔尖不同的用法而形成的丰富的这样一个表现的，既表现形，又表现体，又表现感受，又表现自个儿的那个心灵。特别是中国书法对线的这种理解，线本身的它独立的审美，我想这一点，如果我们离开了线。对线的追求，中国画可能我就不知道发展将来怎么样，会不会往西画靠啊？会不会失去了我们最本质的这样一些东西？对线的理解，对线的把握，中国人有自己得祖独厚的高智商。这种智商可能对世界绘画艺术会有用的。外国人后来包括印象派。开始用笔触，实际上它是受东方影响。我想线的问题，大家千万不能忽视。最近那个热带雨林艺术研究院在西双版纳，这是我当时组织一些人创起的，他们搞了一个版纳的热带雨林的白描展，已经充分的利用这个作为线条的世界来表现，深刻的理解中国线的这样一个表现力，特别是表现最精妙的和表现这个大面积的热带雨林的，利用线条来组织。我想线条的魅力，很难抵御。还有色彩方面，您觉得他们就是您的学生跟您学色彩，他们应该怎么去思考呢？是怎么去借鉴的？像您似的，还是怎么样？我对色彩有点天生的敏感。我几岁的时候，刚刚会说话，我母亲抱着我到北京来，这个回家的这个亲戚朋友问我，说你到北京就是看什么了？什么印象最深的？那意思就是，我第一句说红墙。我说北京的红墙，我对那个红的那个墙可能印象就从小就有这种感觉。但是我对我自己来说呢，我的家乡，这个潍坊杨家埠的年画，我上大学的时候迷永乐宫的画，
永乐宫的绘画，那也是那个色彩很丰富非常强烈的。这个，我上中学的时候开始就是从水彩起家，我的老师是画水彩的，可能这些东西呢，后来又接触到我父亲，接触到一些老画家对于石青、石绿、朱砂、中国画传统颜料的这样一种理解。我到法国留学的时候，就是当时的这个现在中国美术学院的一个副院长宋院长，中国美术学院，他正在那儿法国留学，他去找我，他的导师是做西方色彩学的，他就要就跟我请教这个东方的色彩学，来怎么去做，希望我提供一些想法。我给他介绍到中央美术学院的王定礼先生。这个色彩的东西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东西，不一定要求每个人都要攻破，真的，他要看个人的能力。这里边但是色彩很重要，尤其是花鸟画家，色彩这一关一定要过，因为花鸟本身它是色彩占了很重要的成分。它跟别的还不对，跟山水人物还不完全太一样。那我们提到这个构图这方面，当然一提到构图，人们可能就会想到有很多城市，很多固定的城市，这次的教学节目呀，你想传达什么？构图就是布阵，打仗一样，在布阵。这个阵你怎么布的？阵布不好，这个仗就很难说了。所以为什么古人把它叫经营位置，甚至更早的时候把它叫治臣布事。一个构图应该是传达主题的最重要的一个手段，应该是一张画的一个最强烈的外在形式，而且跟外在形式和内容密切相结合的一种艺术语言。这一点上呢，我没有太多的讲。我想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去看看中央美术学院一个老教授张士彦先生编的一本构图的很厚的一本书，他把中西外讲得非常的细，我很佩服一辈子这老先生去写这本书。我在这里边只讲了3个方面，只讲了花鸟画构图的纪要，一个是现为骨架，一个是治臣布事，就这点我要特别强调建筑感。这是吴冠中先生不断给我研究，看我的展览的时候，就是专门谈构图。他就感觉我的构图加强建筑感的重要性，所以这点反复的跟我讲，一张构图就是一个建筑，这个建筑要支柱构梁，要现为骨架，把它支起来。所以为什么我的花鸟画我还能画大画？潘天寿先生解放以后，有人说中国画画不了大画，下那么大力量，画那么多大画，干嘛呀？给中国人争气。就中国画可以画大画，大画就要有建筑感，不是一个小的斗方、小的手绢。所以在构图方面呢，我是下力量，研究了老先生们提到的3条线、之字形、X 形这些不等边三角形等等这些构图原则。我主要的从3条线、4条线，郭卫渠先生、潘天寿先生4条线打成一个井字形，多种4条线而构成了一个非常扎实的一个建筑感的这样一个图形。说为什么我的画还不那么柔弱，还有很强的力量？我想构图非常重要，一个是建筑感，一个是势。所有的生命，植物界所有的生命，它都是有势的，它有生长之势，有生发之势，有勃勃之势，有各种各样的，有这个垂水探水的，迎风探水的各种之势，有上扬的，有生命的，向阳的这种势。如果你在构图上你把这些体会不到，你不会驾驭势，你不会驾驭一个建筑感，这个构图花鸟画的构图肯定是弱的，这个构图看来是非常的重要，非常重要。你去看看吴昌石那个构图，吴昌硕那个构图，就3条线嘎巴嘎巴的结实极了。而且就是，平常我们看很多画展，
在画展的过程当中，肯定会有老先生来看这些画儿，有的是很年轻的画者画的画儿，我觉得构图这个事情，可能老师只能传达一种指点和方法，对于构图的更高层次的理解，可能需要长期的观察和积累。构图是有构图规律的，构图是有构图规律，国外是有很多构图的书的，这个都可以看的，这个因为我们这课我们讲花鸟画，就不可能进一步把最基础的一个构图常识。我希望所有的画画的人，你想进一步去研究的话，你还是也研究西方的构图规律，研究一下中国的构图规律，研究一下那个主啊、次啊、宾啊、这个副啊，这些东西，大小啊、方圆呐、曲直啊、方正，这些构图的这些矛盾的这些规律，把这些规律怎么在构图里边化解它，这个很重要，还是需要看一下最基础的东西，然后到生活里边去抓取符合构图规律的东西拿过来。您提到从生活中抓取符合规律的东西来学以致用，写生对您来说，当然也很多年。对于这个学生跟您学画，您怎么来教他们来看待写生呢？比方说，有一个很普遍的问题，大家可能觉得这个写生和创作有很多人是两回事儿，两张皮啊，这是怎么搞的呢？哎呀，这个事儿是一个难题，在美术学院的教学里边也是这样一个难题。有的同学写生画的还可以，但是回来以后就是用不上，就是用不上。这个问题确实是不少人碰上了这样一个很不好解决的这样一个难题。那不重视写生那是另外一回事儿，但是重视写生的人回来以后也用不上。写生他可以出一本集子，但是他的画里边没有写生的东西。我要求学生写生的时候，既要用速写画大气氛、大场势，又要把它很具体的这个结构解决，甚至它微妙的色彩，你都可以拿色彩把它拿回来。这些东西都是素材，这些东西有的，现在有人提倡可以写生入画。实际上，写生入画的不是说写生的东西完全就可以是张画，但是写生本身也是个艺术作品，那就是写生。但是这些东西拿过来以后呢，你只是一个引发你想象、启发你想象的一些东西，你不要把它当成最后我照着写生画个稿子就完了。您遇到过这样的问题吗？年轻的时候遇到过啊！我真的就是画回来的东西，入画以后很难看，因为画得很具体。我到云南去的时候，第一次到云南去的时候，很高兴，画了60多张这个速写回来。我一画到自个儿画里边呢，就像标本。我拿着给我画标本。后来这是个难题，这个解决不了。等第3次去的时候，我看了王巨源的写生。王巨源的写生就分好几种，他既有很具象的东西，他又有很抽象的东西，他还是感觉的东西。哎，在他画画的时候，他把感觉的东西先上了，然后具象的东西再适当的加。啊，那一下气氛也有了，形象也有了，实际上是写意和工笔把它结合起来了。当然，我父亲提倡的几个结合，实际上也有这些东西。写生的东西呢，就是我在课里边讲的不少了。就中国人的写生观和外国人的写生观完全不一样。中国人写生观是很宏观的，不是一时一地的具体真实。所以这样就是中国人的绘画的想象，既真实又不真实。它这个不真实是整体的真实，是一个宏观的真实。所以就是中国的画的艺术，想象力非常的丰富，每个人欣赏的人又有不同的，让你有想象的这样一个余地。所以对写生，我是感觉我这次花了几讲啊，5、6讲的时间来讲写生啊，从写生怎么进行写生，中国人怎么认识写生，然后具体的从写生怎么进入创作，从自然生活怎么进入到艺术创造，这一点就是最重要的，是一个画家的基本素质。如果你一旦掌握了这样一个素质，一旦从生活的
自然生活能够变成了艺术作品的时候，你画家你就自由了。词源里边，中国把花鸟画还叫写生呢，本人就是写它的生机，写它的生气，这点就特别重要。对写生的理解是，实际上是对中国画的理解，是对中国画造型的理解，是中国画整个的创造意境的这样一个理解。如果在这个问题上出了偏差，容易走向写实，容易脱离生活，就出现两个大的偏差。讲课里边还有一个段落很有意思，您说自己，是一个植物学家，是一个研究植物的，把植物分了很多种类，就是从这个植物学的角度，木本、藤本、草本。如果你一辈子想从事这样一个花鸟画艺术事业，我想这些基础得打下，不然的话，容易遇到难题儿。如果你是业余的爱好训练，那只是局部的解决就行了。对具体我画哪个花，我对哪个花去熟悉，对哪个花去了解就行了。所以这样的话呢，我希望真正以这个为专业，为人生的这个就是必须的，这个必须，应该是必须。这种常识性的东西，不管是从哪个门类的，我认识几个大的植物学家，包括这个原来华南植物园的老园长陈逢怀先生，他这个是大植物学家，他出去以后是拿速写来记录植物的，他很懂得画的，很懂得画的。包括蔡希陶先生，这个西双版纳植物园的老园长，那对艺术、对植物都是通的。作为一个画家来说呢，更需要在这方面去理解。所以我也有很多植物学界的朋友，这个我很感兴趣对这方面。我也希望这个画花鸟的同事们啊，或者同学们啊，广泛的跟你要表现的对象的这些专家们进行交流，因为从他们那儿可以从另外一个侧面去了解植物的特点、植物的性格，甚至于对你精神上还会有帮助。就是我希望同学们呢，更多的爱好，学花鸟的画，你西画也要懂，中国画也要懂，其他的画种也要懂，然后对各个方面优秀的东西都拿过来。我所以能够，所以有所成长啊，就是我跟我那些老师那些东西，那些人家好的，我真的就是尽量的我去吸收，包括自己不懂的，或者是甚至当时还不太理解这些东西，为什么人家好，我去学习。我通过了艺术学院，通过了中央美术学院，通过了在全国政协的10年，在中央文史馆跟这些大的艺术家、学者这些人的交流，从这里边的学习，我说是最重要的。不一定去跟哪个具体老师学哪个技法，而是学怎么着认识世界，认识自己，认识这个社会，认识这个自然，然后去表达自己，非常真诚的去表达自己的心声。我说这一点是艺术家做人最重要的。好，谢谢郭老师。好，谢谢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持续关注书画频道的节目。书画频道主办的中国花鸟画创作研究系列教学节目到这里就告一段落了。郭一宗老师在这些讲座当中进行了细心的指点和解读。希望在郭一宗老师这棵大树旁边，我们每一位老师、每一位学生、每一位爱好者能够得到指点。谢谢您。